女人喜欢一个人，嘴上不会明说，但一定会给你特定的暗示。一方面，女人都很矜持和害羞，不善于直接表露情感；另一方面，她担心自己会被拒绝，只好通过暗示让你察觉，然后主动来追求他，这样就能避免尴尬。其实，不管什么样的爱情， 都需要男人主动一点，这样才能顺利和他建立联系。这时间，女人真正能够倒追男人的例子不多，他们喜欢用委婉的方式来暗示男人，以此推进关系的发展。这就需要男人及时读懂女人的暗示，避免错失缘分。只要你抓住机会，大胆表白，相信很快能够跟喜欢你的女人共赴爱河。 说到底，女人想跟你发展关系，大多会给你这三个暗示，别不懂。一、主动给你发消息，暗示可以进一步发展。女人心里喜欢你，她最明显的暗示就是主动给你发消息。男人要明白，女人对你没有想法，她绝不会主动发消息给你，更不可能和你聊天，看见你都会逃离，没有一丝好感。 只有真心想和你发展关系的女人，才会放下矜持，主动发消息，时刻关注你的动向。比如，她总是问你工作忙不忙，生活过得好不好，在做什么事情等等。再比如，她主动发消息说很无聊，期待和你聊天，等待你的回应，这都是暗示想和你进一步发展。 男人若是发现女人经常询问你的事情，隔不了多久就发消息给你，就要引起重视。这种女人心里很喜欢你，她没办法控制情感，才会动不动就发消息，希望和你有更深入的认识和了解。面对喜欢你的女人，只要你主动出击，大胆追求，相信很快就能收获美好的爱情。二。 和你聊天，频繁打探你的情感状态。聊天时，如果一个女人频繁打探你的情感状态，不用怀疑，她绝对很喜欢你。这样的女人早就认定你了，希望和你尽快发展关系，共赴爱情。因此，她无法控制自己，但凡和你聊天，就会询问你的情感经历，不经意间打探你的情感状态。 以此判断能不能和你在一起。比如，他经常问你：“你这么优秀，肯定很多女生喜欢你吧？你喜欢什么样的女孩子？你有女朋友了吧？”等等。其实，女人问你这些问题，都是想知道你目前的情感状态，看你是不是单身，能不能和你顺利发展关系。如果你回复他：“你还没有对象。” 他肯定会特别开心，对你更加热情，迫切想和你确定关系。所以，男人跟女人交往，不要太木讷，只要发现他频繁问你的情感状态，就要明白他的心思，大胆追求。这种女人心里很喜欢你，只要你稍微主动，他就会接受你。尤其是他确定你是单身。 知道你另一半的期待以后，他会完全按照你心目中的样子来打扮自己，成为你喜欢的类型。等到后来和你见面，他肯定会对你特别温柔，从外表到内在都会迎合你，这就是动情的表现。比如，你喜欢看女生穿裙子，他必定会一改以前的装束，经常穿裙装，变成温柔可爱的小女人。 可见，女人喜欢你，她对你会特别关注，一直按照你的喜好来打扮自己，渴望得到你的青睐。男人遇到这种女人就别错过，只要你用心疼惜她，及时表白，她必定会坚定的选择你。三，经常跟你说很无聊，暗示你约她出去。女人心里喜欢你，她特别期待和你出去约会，只是她不好。 直接说出来，才会用委婉的方式暗示你。比如，他总是下班以后给你发消息，说一个人在家里很无聊，想出去玩。
其实这就是他在暗示你约他，只要你大胆提出约会的请求，他就会开心地答应你。再比如，他不经意间跟你透露自己的行程，什么时候做什么事，会去什么地方等等，这都是暗示你可以来陪他。一个女人主动告诉你她将要去的地方，无非就是想见你，希望你能抽点空闲来陪伴她。男人跟女人交往，一定要读懂她话语里的意思，但凡发现她对你有想法，就别迟疑了。只要你大胆约她，多用点心思陪伴她，相信她会放下一切顾虑，和你走入爱情。情感寄语，总结来说，女人想跟你发展关系，大多会给你这三个暗示：主动给你发消息，暗示可以进一步发展，和你聊天，频繁打探你的情感状态，经常跟你说很无聊，暗示你约她出去。可见，女人是不是喜欢你，从这些言行就能看出来。虽然她没有明说，但这些暗示就是喜欢你的证明。男人想要顺利和女人在一起，一定要细心一点，及时读懂她的心思，这样才不会错失缘分。当你察觉到女人对你有想法，愿意和你发展关系时，就要大胆追求和表白，相信爱情很快会降临。如此，彼此交付真心，必定会携手走入美好的未来。最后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希望这个视频能给大家带来帮助。如果觉得对您有用，别忘了给小红点个赞或分享给身边的人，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讨论哦。